哎，不是，我们家这射手怎么放着这个美味烧鸟不吃，跑去吃自家野区的美味烧鸡？哪个更贵都分不清楚嘛，还得我来清。我刚刚是吃了个核弹吗？这复活给我干哪儿来了？但你别说，这蓝天白云，这绿草地，风景还真不错。这是吗？这不是刚刚跟我一起吃核弹的美味烧鸟吗？跟我一起穿越过来，你怎么长这么大了？哎呦，还会丢你的火焰小羽毛！这草地都给你烧焦了。我记得你在发育路边上不是不会主动攻击的吗？哎呦，好痛！怎么现在进攻欲望这么强？哦，我也有技能 QE2，分别就是1、2、3技能，对吧？我们这里先放一个2技能啊，丢一个球出去，和王者里一样的，但它这个可以丢2次，最多有2个球。我再放下1技能，可以把2个球聚到一起引爆，爆炸的时候还给自己回了一点血。我们继续看准时机，等它俯冲，完美闪避。我手上在发光，我们点一下平 A 啊，完美闪避就可以免费赠送1颗球。那再加上我2技能放到2颗球，场上一共就可以有3颗球了。我长按一下1技能，选一个位置。一松手就可以把3颗球拉过去一起引爆。再来看一下这个3技能，这六亲不认的步伐啊！这个时候再放2，丢出来的球就是3个，放2次就是6个。好，现在我已经完全掌握这个玩法了。来吧，美味烧鸟，我们来过招。先完美闪避，攒一个球放在地上，把它勾引出来。来，玩个帅的，2段跳，滑翔伞，空中完美闪避，落地平 A 221。注意，它有红光了，完美闪避碰瓷，嘿，看看你后面呢。所以在它有红光的时候，完美闪避，在平 A 就可以打断它这一次动作，并且让它昏厥，躺在地上挨揍。在平 A 刮几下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平 A 打到它身上，会反弹到花上面，再弹到它身上，造成多段伤害。再一个蓄力平 A，它又一个转身旋转，我们2段跳，空中闪避。话说回来，我们这里还有个 T 技能，这么大个图标还带充能的，肯定是个终极大招。那我们等会儿在它红光的时候使用试试。来，就是现在！哇，我们这个 Wink 做的那是效果相当拔群啊！它提示我按 Tab 可以切换，我们按一下。帅哥你谁？你丢的这是程咬金的板斧吗？我看哈，3技能是大锤啊！我认出来了，你不是源流击己吗？来一个破式处决，哇，很帅啊！不过这期视频主角不是你啊，客串一下得了呗，赶紧给我回去。可以看到这个时候美味烧鸟的血量已经很低了，看样子要出新招式了啊！来了，火龙卷风，碰瓷，攒球，碰瓷，攒球，再碰瓷，攒球，再碰一次，极限攒4颗球，再放2个6颗球。哎呦，忙去看这些玻璃珠了，没注意他的动作。没事儿，这6颗球放个1，给你爽炸一波。可以看到我们熟悉他动作过后，很快大招又攒好了。那我们就找一个合适的时机，给他一个最漂亮的死法。火龙卷风，3连闪避，攒3颗球，再丢1颗，接1技能，给我下来，一个大招，完美谢幕。各位把讲究打在弹幕上。西施在世界里其实是作为一个辅助角色，它可以聚怪也可以增伤，一般是和花木兰、源流这样的角色搭配着玩，技能好了就切出来打一套。当然你要是喜欢，也可以像我这样直接用它来打，和 BOSS 打得有来有回，也是一种不错的游戏体验。然后英雄都不需要抽卡，可以通过剧情任务免费获取，以及用做任务、探索地图给的金魄来免费兑换，换到后直接就是完全体。最后呢，我这个操作肯定也不算是最好的，肯定过几天各种国服大佬们就要来秀丝血无伤打 BOSS 的操作了，到时候我一定去膜拜一下。那这里是节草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